二节、三节，你看看，这蚂蚁盒，你看倒灌了，完了，真完了。你看我家这个3楼，这是3楼，你看剩个小盖儿，那是凹地上，你看。你昨晚就不那听我，是最凹地，就在这靠着。我就不走，我就搁我家。你在家是饿的吗？孩子吃啥子？你看，搁我家，你家就家的，我家。你看，就像黑车那地方，昨天我和老二车就停那小黑车那地方，看，得亏挪走了，不挪走完了。看，小黑车就快没了。看，小黑车啊，就停这儿，我就想停这儿。从地库开出来停。